大家好，今天如你们所见，我拿到了 JBL Quantum 650，我将向你们展示如何轻松管理耳机中的空间音效。你只能在电脑上的应用程序中使用这个选项，不管是 macOS 还是 Windows 都可以。实际上，我们在手机上是没有这个选项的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如你所见，这里有一个名为 JBL Quantum 的空间音效通知。你首先需要启用它，点击这里。现在你可以看到，你可以将房间大小从默认的中等切换为大或小。在这里你可以点击更多，它会跳转到头部直径和同样的房间大小设置页面。默认的头部直径是20厘米，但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调整。你可以点击重置，在这里将其恢复默认设置。就是这样，希望这对你有帮助。再见。